有一位铁道迷老话互高雄车头，讲车站的文物室有一本100年历史、日本时代台湾的铁路地图，若是笑讲恐惊就会受损，车站是赶紧来甲这本地图刷位。最近站长甲这本地图提开来看，竟然是超过8公尺，佮记录甲真详细，咱做伙来欣赏。 高雄车站的站长对玻璃柜真细腻提出这本册，因为这是日本时代1921年的台湾铁道路线图，已经超过100年历史。一个甲拍开，哇，发现讲这本是一个折页，吼啊，一凹一凹安尼凹咧，足长的，我拢全部拢家己我开用手来拎看觅，哇，竟然有820公分啊！我真趣味。站长讲，会发现这本志业地图是3天前文物室开放，一位民众参观了，伫面册留言，提醒这本可能是昭和5年的铁路图，建议莫互光照，因赶紧甲册刷落来放下层。其实伊的年代比民众讲的搁较久。 最近站长特别甲册展开来看，这册可能是公务单位使用，顶面有100年前台湾铁路地图。迄时阵高雄还是港边的小车站。迄阵啊，就是打狗的停车场嘛，吼，迄阵啊是设伫高雄港迄边，啊，迄阵啊高雄市啊，阁是一个小小的渔村，吼，啊，因为尾啊，就是日本时代吼有开港口，啊，阁起铁路了，高雄较总大发展起来。高雄车头是2018年新站启用，才甲文物 刷落来，这间文物室拢总700多件。这本台湾铁路路线图是遮收藏上早的，全台湾可能敢若剩3本，嘛，互车站开始思考要安怎保存遮的珍贵文物。记者陈嘉文、刘伟哲高雄报道。